来看政治消息，国民党2024年总统大选提名方式确定无要办初选，采用定调制。党内人气上好这侯友宜针对参选总统话题，嘛是真罕见，无过回避。另外，一日等国民党初选办法的妨碍创办人郭台铭，敢会纳入定调的名单？党主席朱立伦无讲白，敢若强调讲。 党会替这主要候选人排除障碍，亲近这个郭台铭的前立委罗嘉诚是表示讲，还未到最后时刻，一切顺其自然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昨宣布总统遴选提名，确定采用定调制度。即马声势上旺的侯友宜，喊你无好好做代志，是该去要替国家做代志。他愿意为国家、为人民尽最大的贡献跟奉献。 这本来就是每一个人该做的事情。说职位没有那么重要，重要是定位。不过遴选唔干那一个，头尾伫等国民党一个办法的郭台铭，单调定调两支，啊，今日入去名单内底，朱立伦无甲话打真暗。有可能郭台铭是选上去。我再一次强调哦，我们一定要征召最能够胜选的候选人。还不到最后的结果嘛，顺其自然啊。 听讲郭台铭也未放弃，因为若真正采用定调制度，会当同时为郭台铭党籍问题和侯友宜落跑积极解套。党本来就有责任来为我们主要的候选人排除障碍，争取支持。一定会跟相关的主要候选人来接触，也是希望了解大家目前还碰到的困难。 定调制度，国民党正做国民党2024想要解套，大看主席免做化解一败危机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